记者陈建志台中报道，台中70岁郑先生退休后想重拾年轻时的雄风，先后花了上百万元吃壮阳药，还接受低能量震波治疗，但效果都不明显。就医检查后才发现内阴道脉血管有高达 95% 狭窄，造成阴茎勃起充血不足。经医师安排进行涂药气球扩张术治疗后，勃起硬度恢复达第三级，让他重享鱼水之欢。医师提醒长辈们，如有勃起障碍问题，最好尽快就医解决。亚大医院男性性功能中心主任邱宏杰今天表示，这名郑伯伯就医时透露，因勃起障碍已经三年没有黑休，为了恢复往日雄风，在友人介绍下花了上百万元吃壮阳药，但那话儿依旧软趴趴。就医后透过药物和低能量震波治疗，阴茎硬度一度达第二级，但后来就碰到瓶颈，常常无法完事，让他很泄气。邱宏杰表示，经安排阴茎超音波检查，发现内阴道脉血流速过慢，研判有血管阻塞情形，转介到心脏内科接受盆腔和心脏血管电脑断层检查，果然发现血管已经有 95% 的严重狭窄，决定进行涂药气球扩张术治疗。心脏内科主治医师潘宏志表示，此项治疗是将导管从对侧属膝部放入血管，至内阴道脉堵塞处打通动脉后，并以涂药气球将血管撑开巩固疗效。临床研究发现，因血管阻塞导致勃起功能障碍的患者，透过此手术治疗后改善率约70%，更有近2/3患者在一个月内明显进步。潘宏志指出，超过半数勃起功能障碍的男性合并有支配阴茎血管狭窄的问题，若药物治疗效果不佳，就可考虑接受导管手术。一般若内阴道脉或总阴茎动脉阻塞程度达 70%， 经医师以导管手术打通血管，就有很大的机会改善勃起功能。邱宏杰表示，郑伯伯治疗后阴茎勃起硬度达第三级，回诊并透露一个月可行房3-4次，对于能和太太重拾鱼水之欢显得相当满意，且术后追踪近半年阴茎动脉血流速都维持正常，也可正常勃起，因此建议有勃起障碍的长辈千万不要害羞而不敢就医，只要透过治疗，都有机会可以重新享受鱼水之欢。